怀念追思阿母的话，文苏印德，录音苏印德。阿母后头大海波，细汉无母通照顾，毋管透风也落雨，逐日走从过北岛，嫁予阿爸真辛苦。透早出门天到乌，拄着黑暗的路途，我靠天星来带路。出外趁钱爱行路，行甲骹腿有够粗，有气实在无地土。啥人听伊来倾诉？阿母拢穿破衫裤，衫裤若破家己补。日子实在真歹过，白煞寒尖配豆腐。别人有钱真羡慕，阿母为囝底多无。出外拄着风甲雨，身躯阿家淡糊糊。少年盼着一千度，无少生活下落苦。细条寒竹一直乌，命运坎坷真觉悟。长老教会的宗旨，路德福音路德传出去，上帝不变的真理，平安喜乐大福气。感谢上帝的大恩，恩典满满永有春。阿母若像一片云，气煞五常应惊顺。因为过去的糊涂，38冬望无路，感谢上帝的看顾，阿母及时来请我。路上耶稣来扶持，阿母有主的印记，咱是暂时的三字，以后天堂再三记。感谢阿母毋捌字，细汉教阮讲台语，大地台湾这片天，台语咱爱继续传落去。阿母在生有交代。信靠耶稣毋通败，上帝恩典真澎湃，耶稣是咱世间的大爱。2024年8月初3，阿母过别色。